喊出咱们的口号：一吃一喝，啥都不落，点。哦，太爽了，兄弟们！欢迎，喝个烩面。给我来个大碗牛肉烩面。这都是你自己早上卤的哈。给我来2个鸡蛋，再来几个豆皮儿吧。哎，来吧，今儿这个饭吃的真是时候，刚干完活，哎呀，我人饿的不行了，3点了，今儿才吃第1顿饭，早上也没吃饭，出来搞个大碗的牛肉烩面吃一下，饿的时候就想来个大碗烩面吃一点，顺便再来点这个卤味，这个是虎皮鸡蛋2块，丸子2块，然后再来了2块钱的这个豆皮儿，简简单单加一点。来吧，咱的面上来了，一大碗牛肉烩面，这个12块，再来点卤味6块钱，简简单单，美不美？来吧，放点上油泼辣子，我喜欢吃这个油泼辣子，感觉那个羊油辣子吃的不惯。喂，完美！快吃饭！来吧，中午点个大碗牛肉烩面，饿的不行了。喊出咱们的口号：一吃一喝，啥都不落，点！哇，过瘾！哦，太爽了，兄弟们！几口面下去，瞬间暖和多了。这鸡蛋好像是炸过的，外面感觉像炸过一样，然后再卤的。哇，饱了！今天这一顿饭吃的美，花了18块钱，点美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。喜欢我的话，订阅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